怎么了？赶紧跟我分手，你和老大怎么了？哎，别碰我头！不碰你头，我告诉你，你懂不懂？什么叫男人的嘴骗人的鬼啊！你盯着我看什么？你怎么说话？千古傲世！你按你小子脑袋！赶紧跟我分手！你别碰我头！我打你！你别打我！你别打我！